呆，大家都吃饭呢，能不能别打喷嚏了？就是啊，这怎么吃嘛？打喷嚏我又控制不了。呆呆，捂着嘴打。哎，不吃了，不吃了，全是你口水。你买单啊！哎，你们不吃我吃。呆呆，这才刚关灯呢，你就开始打呼噜了？我学习了一天，累得要死，打个呼噜怎么了？什么叫打呼噜怎么了？你影响到我们休息了。那你们不能睡在我前面啊？就你那倒头就睡的技能，谁能比你先睡啊？就是。那我等你们睡着了再睡吧。那也差不多。我也是。没事，这有啥的？大家都是室友嘛。我发誓，我以后绝对不这样了。对不起，呆呆。哎呀，真的没事，快吃吧。微风传递温柔的